看见你和他走在一起，是不是早已将我忘记？当时在网上看到的，觉得还挺好玩的，也挺神奇的，就买回来了。声卡不用了，话筒不用了，有线耳机不用了，这么多乱七八糟线，通通都不要了。当夜的雨已没能留住你，山谷的风，它陪着我哭泣。来，清唱一个。可是我曾经对天发过誓。好听。再来一遍。可是我曾经对天发过誓，再回头一次我都该死。就是这样一副全新升级的声卡耳机一体机，自带麦克风，自带耳返监听，并且给大家做的是开放式耳机，戴上之后呢，狂甩不掉，耳朵也不会痛。有了这个设备呢，其他的配件咱们都不需要了，只要把接收器插在手机上就可以啦。录歌的、配音的、开直播唱歌的家人，能够做到15米的稳定音质传输。